我们讲完了数字的表达之后，接下去老师要介绍一下有关时间的表达。在对话里面，时间是很常用到的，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2020英文是 2020 2021那就是2021，1990就是1990。好，这种大的时间的表达方式是这样子。加去就是年的，现在是月的，8月3号。两种讲法都可以。第一个是 3号 August 八月。我们也可以用 August the 3rd， 两个讲法都是可以接受的。第四个，10月10号，两个十，所以我们叫 double ten。如果是正式的讲法，就是 October tenth， 这是10月10号，或者是 10th October， 这是月日的。再去看时间，9:45，通常时间我们就是按照这个数字这样子念就可以了。比如说9:45，我们就 9:45，这样就可以了。不过英文还有另外一个讲法，那就是说9:45就差了一刻钟，差了15分钟就到10点了。所以我们另外一个讲法就是 a quarter 就是15分钟， to ten， to 就是到， ten 就是10点， a quarter再差一刻钟就到10点了，那就是9:45。好，这两种讲法同学可以学起来。老师再讲一遍，9:45可以用 9:45， 或者是 1/4 to 10。下面8:55我们可以直接用 8:55，或者用另外一种，这个8:55到9点就差5分了，所以我们就 5 minutes to 9，再差5分钟就到9点了，那就是8:55。继续，如果是下午，通常下午我们就会用 PM， 像这个12:10，你就讲 12:10，这个很清楚，不需要加 PM， 我们都知道12:10了。那1点之后呢，对吧，像13点就是1点，我们常常英文会用 1 o'clock PM。 如果是13:20，那就 1:20 PM， 13点，我们不讲13，我们就讲晚，下午1点， 1:20 PM， 这个就是基本的一个时间的表达方式。好，我们现在来做一些练习。第一部分，我们来练习答句，怎么去回答。Anderson 问了 ，When do you get up every morning？When do you get up every morning？ 好，看到 when 就知道了。如果你一听到 when 就知道，哦，他要问时间了。这是第一个观念。那么第二个观念就是问你的动作啊，像动作就要用 do you， does he 这一类的一个问句。所以这起床是动作，因此 Anderson 就问了 when。Do you get up
Every morning， 你每天早上几点起床？那你就回答，如果是六点，你就回答六点 ，at 6 o'clock， 这个是最精简的 ，at 6 o'clock。那 AM 就不用了，这个因为他已经告诉你了，已经问了是 every morning， 所以 at 6 o'clock 人家不会误会的。那要想打你就用 I get up， 主持我，再来解动词起床 I get up at 6 o'clock， 每天早上 every morning， 这就想打 I get upAt 6 o'clock every morning。 好，再看第二句， Anderson 问了， When does your first class start? When does your first class start? 哎，也是问时间，用 when、啊、那么加句看，这个是动作动词，所以用 do you。 但是这个呢，First class 是第三人称，所以用 does your first class， 我要分清楚哦。第二人称 do you， 第三人称用 does。 好， When does your first class start? Start 就开始，你的第一节课是几点开始？八点半，你就直接就回答 8:30， 那就这样就可以了， 8:30。 好，这个我们还是写出来好了， 8:30， OK。 那要想答我们可以用 8:30， 因为这个是时间点。好， 8:30， 想答主持就是我的第一节课，动词就开始。好，这样就很清楚了，想答就是 My first classStarts at 8:30。 如果要加早上，那就 AM。 老师再念一遍， My first class starts at 8:30 AM。 再看第三组，又是一样， When is your school over? When is your school over? 这个是状态的，因为这里没有牵扯动作， over 并不是动作，所以用 be 动词。好，如果是第二人称就 are you， 第三人称就 is he is she is it， 你的学校是三人称，所以用 is your school。 OK， Anderson 问了， When is your school over? When is your school over? 你的学校什么时候 over 就结束放学呀？四点半，你就直接讲 at 4:30， 四点半。好，那么 THIRTY 的打错了，修改一下。如果要想打，主持要先讲 my school， 再来动词 is over， is over 就结束了，放学了。 my school is over at 4:30 at 4:30， 那下午那你就加一个 PM 就可以了， My school is over at 4:30 PM。 好，这个就是我们在练习回答的部分。加句我们要练习问句的部分。好，问句你要问人家要怎么去问，我们还是要第一个你要问时间，你看他的班机何时抵达，问时间一定要用 when。 好，再来，抵达是动作的，动作动词就要用 do you does he does it， 要这样子才是比较正确的。好，下面第二题也是一样，通常几点，哎，也是时间用 when， 几点也是用 when。好，再来，吃晚餐也是动作，所以 do you， 就寝也是动作 go to bed， 所以你叫 do you。 所以这些很重要的概念一定要牢牢记住，这样就不会 乱掉了。好，
他的班机何时抵达 ？When does 他的班机叫 his flight？ Flight 的班机，你看，你用 does 后面一定是用动作动词。When does his flight arrive？ OK， 他的班机何时抵达 ？When does his flight arrive？ 那回答。At 6:45 p.m. At 6:45 p.m. 在下午6:45抵达。再看第二个，你通常几点吃晚餐 ？When 啊，通常几点？你用时间就要用 When do you usually 通常 eat your dinner？ When do you usually eat your dinner？所以动作动词吃啦、啊、这些啊，好，都是用 do you does he， 所以这个要分清楚。When do you usually eat your dinner？ B 回答 ：I usually have dinner， 用 eat 也可以。I usually have dinner at 6 p.m. 我通常在下午6点吃晚餐。下面一个，你通常几点就寝？也是问时间。When do you？ 好 ，usually。you 好，再来。吃晚餐睡觉，这个睡觉英文是用 go to bed。很多同学都写到 go to sleep， 这个 go to sleep 是不对的。go to sleep 是睡着了，我们要去。就寝要去睡觉，英文不要用 go to sleep， 要用 go to bed。 好， When do you usually go to bed？ B 回答了， I usually go to bed at 10 p.m. I usually go to bed at 10 p.m. 这样就很清楚了，有关于时间的这个回答，还有时间要怎么去问，老师就这个介绍到这个地方。